同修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万叶妹，那个抛泵的放一下。后学今天就来担当导读。首先，我们大家来诵读永嘉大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不为玄道人，不持妄想，不求真。无名实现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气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唤起机关牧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水影浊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诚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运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。为证乃知难可测，近离看行见不然。水中卓越真莲德，常独醒常独步。达者同游内盘路，调伏神清风至高。帽甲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可称平。实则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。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。利物应机终不吝，三生四智体中圆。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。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谢过衣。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榜任他挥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火纹恰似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一通岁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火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泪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业。游江海涉山川，行思枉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助难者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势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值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梦，如镜琉璃含宝业。既能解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
活性借诸心地印，步入云霞体上衣，降龙波谢胡旗，两股金环明历历，不是标行虚是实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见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明彻捉杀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炎光辉内外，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，去有着空并亦然。还如睥睨而投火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谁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任解将为止。损法财，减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剑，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菊华骨，不持言兮洒甘露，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五灵结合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物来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经不可见，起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之马得。莫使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日历中指，明明佛教潮汐寺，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挂东流入慈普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言不着。一性如来体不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过除尽光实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戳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圣远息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遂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除令瓦碎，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怨诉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沾禅林无杂树，意密深沉思止住，静静连间独自由。左受飞禽皆掩泣。狮子儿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效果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一不觉直息真。不是三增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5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行经论，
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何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意？从来正顿觉虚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，总信邪，错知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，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劫，直指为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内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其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，机逢完善不能参，并欲一王争得菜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火无畏说，身皆明动王毗达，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幻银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由日鹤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魂骨翠身为足筹，一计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说之者皆相应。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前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水见螳螂能拒策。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五经为君绝。再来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度非亲，灵宝齐如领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佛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
保佑湘娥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元人湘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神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多福兰园归正中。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。王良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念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文信。姓氏洪之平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桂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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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今天或许就导读到此，感谢各讲师、各位前贤大家的配合。大家一起来导读，感谢大家，晚安。感谢微信关注，也谢谢各位讲师、各位领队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参与诵经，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谢谢。嘉玲晚安。感恩感恩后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队、各位副领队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副领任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黄领任晚安，陈领任晚安，前贤晚安，雅欣前贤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淑慧前贤晚安。感恩。